饭前不关蛋等于没吃饭，忘却愁与烦，快乐自成仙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龙七关蛋，我的乖乖，这一局的牌不错，双6星超级大蛋，2条同花顺。下家单牌非常漂亮，正好我手里面也是多单的，大小王能过一张吗？哎，舒服，先过小王啊，没有必要顶大王。下家有大王给他接没关系。等一会儿我拿到牌权，肯定也是要出单的，出单然后大王来收，搞不好这一局2张红心2可以配8个哥，将倍数给他拉满，兄弟们，能不能拿牌权？拿不到牌权有点可惜，这里我们8、9、10勾圈再接啊，他不让我出，我也不让他出。过。我的比你大吧，大上。炸，打你！哎呦，这张大王没收回来，没收回来就有点难受了。不要。没收回来的话，4个20肯定是不能动的。同花顺。上家再接同花顺，很明显想跑哎。哎呦，队友的讯号打得有点晚了，早点打呀，早点打我就让你接了。对6。我的比你大吧，压死。人家的大你一点吧。别的没有，红花顺，炸弹多，不要，要不起，对圈。炸弹。上家上了5张牌，5张牌的话，感觉他不像是一大脱手，兄弟们。但是为了以防万一，我们6个2该上要上。好，下家8个老 K 出来，接下来就看我队友了。哇，我1张牌你还敢放单？上家不可能是炸的，他5个圈都出来了，而且第一手队友的小同花顺他没有要，说明这一局他必然是走不了的。人家的大你一点吧。最终非常完美，13.1万倍打下双带。如此精彩的对局，感谢各位点赞支持一下。接下来我们进入到第2局，这一局的牌也还不错，7个 A 外加2条顶级同花顺，单牌对子都非常容易顺过。晚上此时不炸更待何时？要不起，此时不炸更待何时？同花顺。队友是不要单的，所以说拿到牌权对10对 K 不可能出，直接出小王。同花顺，要不起，过。6，晚上，不要，晚上，不要，过。别的没有，就是炸弹多。别的没有，就是炸弹多。要不起，过。红花顺，不要，没办法喽，现在90勾圈开跟对手不要对10肯定要出对10找机会过大王或者是一对老 K。上家在犹豫，他手里面搞不好有大炸，但是没关系，只要我过一手7个 A 冲刺，肯定是没问题的。过，炸了！红花顺，不要，要不起，对8，不要。上家千万别拿我的牌啊！哇，这一对老 K 太难受了。队友这时候1对2肯定是拆的。上家4张牌，4张牌现在是动不了的。他4张牌不是炸，有炸的话肯定先接4星，然后剩5个4来脱手。对8，现在就看队友能不能顶一手了。红花顺，不要。哎，漂亮，很聪明。这时候拿到牌权，我队友不可能放对，只能放单。放单我过大王，然后7个 A 脱手，吃对手同花顺，再给我队友截锋。下家没炸了，没炸的话这一局肯定是哇双带不了，队友剩的牌有点太差了。过。对6，过。同花顺。我的乖乖，你这条同花顺是真的能忍。下家同花顺冲刺的话，这一局就双带了，有点可惜，说实话。